第一步，我们先检查程序开关的位置，因为程序开关设定在排水模式时，马达是不会运转的。当洗衣机不会运转的时候，可以先检查看看是不是忘记转回标准或轻柔模式。如果您使用的是延长线，或您所在地区电压不稳，也会造成洗衣机不会运转。这时候可以改成插壁插，或是试试另一面墙壁的插座。我们的马达内部有安装过热保护装置，如果长时间持续使用，马达的温度会升高。基于安全考量，机器会自动断电。这时候可以先关闭电源，半个小时之后再来做测试。如果前面的3种方法都已经测试过，洗衣机还是不会运作，我们就要来检查皮带有没有确实安装。机械背盖上的3颗螺丝卸除之后，我们用手向下抽取背板，就可以把背板取下。背盖拆掉之后，我们找到皮带转盘跟皮带环的位置。接着我们用手转动皮带转盘，确认皮带是否可以带动皮带环旋转。如果顺利转动，代表不是皮带造成的故障；没有顺利转动，就是皮带装置错误，需要重新安装皮带。最后，如果不是皮带的问题，很大几率是计时器或是马达坏掉了，可以联系客服购买零件自行更换或寄回原厂维修。以上就是这次的洗衣故障排除影片，如果有任何问题，也可以拨打保护书上的客服电话询问哦。